今天的主角又是鸭淑芬，她是一位因为懒惰而不爱打扮，在职场上又处处遭到欺压，生活中不擅长与人社交，平时除了吃东西就是道歉。而像她这样的女生，身边始终会有一位不离不弃的好朋友，而她有一些古怪的嗜好。哎，香香，这个月的房租算了，我自己缴。等一下内容超级精彩，但是在看之前请先订阅。应该是这里吧，这里要订阅哦。香香，我好饿哦，你要不要买点东西吃？这里好香好美好棒。香香，是不是造太多口业了？快过来过来。啊！亚淑芬，你干嘛啦？不是啊，香香，你还好吗？我儿子不用你管啦。可恶，差一点就……香香的怪异举动让亚淑芬既害怕又担心。好像都符合哎，难道这就是报应吗？驱魔求人啊，有了！哦，好痛！香香，这次好来救你了！奉雷克斯大人之名，多米拉眼泪，丑陋的恶灵，快出来！啊，亚淑芬，你干嘛啦？哼！丑陋邪灵，露出真面目了吧？谁啦？不是啦，香香，你最近到底怎么了？我有好多话想对你说，但你都怪里怪气的，我不知道怎么办。哎，淑芬呐，是我不好，最近太沉迷于那个了。来，说吧，怎么了？我长那么丑，又不会打扮，是不是因为这样都交不到男朋友？公司的大家都讨厌我，只是因为我没带钱就被面店老板骂。如果我长得漂亮，是不是就不会这样了？淑芬，你听我说，在这世界上不可能的事情，在另一个世界都有可能。啊，是不是没有啊？不是啊，淑芬，世界上任何的结果都需要经过你的努力才能得到采收，天无绝人之路嘛，只要你够努力也可以从凡人变成皇后哦。啊，你先冷静一点，我要跟你说一个秘密。你喜欢自习室吗？我知道啦。哎呀，不是那件事啦，你过来。香香，你要对我做什么？来，跟着我一起做，闭着眼睛，看着我。嗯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也许会感到不可思议，但别怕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可以睁开眼睛了吗？是三位皇子来了。两位姑娘，本王饥肠辘辘，是否有幸邀请二位姑娘一同用膳？纤纤玉足，吹弹可破。二位姑娘觉得下一句该怎么接呢？本王正要踢醋局，二位姑娘一同行。
怎么样，淑芬，他们很帅吧？帅是帅啦，不过他们声音从哪发出来的？有没有喜欢的？不要叫我做决定啦，每次我做什么都会被骂，做什么大家都说错。不会啦，不然你试看看。两位姑娘，本王饥肠辘辘，是否有幸邀请二位姑娘一同用膳？啊，姑娘真是独具慧眼，如此在意本王的健康，想必是位贴心的姑娘。纤纤玉足，吹弹可破。二位姑娘觉得下一句该怎么接呢？啊，选错了。啊，姑娘真是饱读诗书，是否愿意今晚三更时分柳树前，一起研究诗词歌赋呢？你说。这句话我们在哪听过？本王正要踢蹴鞠，二位姑娘一同行。啊，该怎么拒绝比较好？姑娘真是有自己的主见，好棒！哇，在这里不管做什么选择都会被称赞哎！哎呀，是你很会做选择啊！你比你想象中还要更好哦，香香，这里真是太美好了。这里到底是哪里啊？这里就是穿越唐代最快速的途径——如梦令。游戏中可以攻略自己喜欢的角色，提升好感度，解锁隐藏故事线。因为是养成游戏，玩家的选择都会影响到后续的发展。当玩家跟暧昧的角色越来越好，也会导致其他角色吃醋。如梦令当中还有多款服饰可挑选，还可以养宠物、种花、煮饭等其他游戏内容哦。想体验更自由的恋爱，赶快一起来玩如梦令。香香，谢谢你带我来这么好玩的地方。不客气。你不会因为刘海而变得比较不漂亮？你本来就很漂亮。只是因为我没带钱，就被面壁店老板。面壁店。香香的老板，他的口水，他已经对你影响到你的脑波，你的脑波。过年努力才能获得采收，才能得到采收。天无绝言。我的天，是不是没用啊？天无绝人之路嘛。绝人呐、啊！天无绝人之路。绝缘。不要！不要放他！只要盖兔，盖兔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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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都会在你身边。谁踩我？我妈，你叫我路上。白痴！你别讲。